今天是我在美国的最后一天，所以我开始整理回去要的行李，一些衣服啊，然后维他命啊，然后就是这个是电毯，然后这是猫咪的一些保健食品嘛，这是我爷爷来送我的红包，然后我喜欢出国的时候带着行李箱的时候，我就会带着这样。把它盖起来，就也不是把它当作平安符在看，其实主要就比较像是带着爷爷奶奶的祝福，然后我就是 travel。猫咪的程序呢，都已经跑完了，希望就是在过海关的时候能够顺利，就是接到猫咪，然后顺利到家这样。乖乖吃饭，好好。好，弟弟，喏，那个不是你的。医生给的这个安眠药，弟弟妹妹，哥哥要走了，两个哥哥要走了，好好好，那你们两个要乖乖哦，你们两个要乖乖，知道吗？啊，在妈妈旁边。好、哦，好吧 ，Jacko， 你也要乖乖好好，在妈妈旁边哦，乖乖哦，好了，爸爸带两个哥哥走了。下飞机，然后拿到行李，拿完行李之后，现在就是要去提领猫咪，所以就是要去。日本的计程车呢，是真的很贵。跳表跳得乱七八糟了，我真的，唉。现在已经差不多到家了，然后他还在叫，能做的已经做了，剩下就是希望他。乖一点，然后不要在笼子里大小便。目前为止还好，都没有，所以快到了，快到了。